河南老农带祖传字画来鉴定，却被专家说成是赝品，事后以17万卖给对方。岂料一年后，该画出现在拍卖会上，以8700万元创下记录。老农一气之下将专家告上法庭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乾隆皇帝的真迹是如何被专家骗走的？十年过去了，此案又到底是怎样一个结果？2009年在郑州的某场鉴宝活动中，一位老大爷捧着个盒子焦急地等在人群中，他叫朱云，手里的卷轴是祖传的字画，据老辈说已经传了5代了，这一次来到现场是为了让专家给估个价格，好卖出去给儿子娶一门媳妇儿。可谁料2个小时过去了，人群动也不动。近年来随着百姓生活质量的提高，古董收藏成为了热门行业，每个人都恨不得从犄角旮旯中找到个古董来现场走一遭，由此捧红了一大批知名的鉴宝专家。此刻北京某权威教授刘岩正端坐在嘉宾席上为参赛者品鉴古董，只见他口若悬河，对着金银玉石指指点点，口若悬河的样子赢得了在场观众的连连掌声。直到朱云的出现，现场的气氛才凝固了。朱云小心翼翼地将一幅画轴展开，上面的印章瞬间引起了刘岩的注意，乾隆真迹。之后的5分钟里，这位古董权威拿着放大镜看了一遍又一遍，直到朱云提醒他，刘岩才缓缓地坐下。专家，我这个值钱吗？望着现场嘈杂的人群，刘岩挥了挥手，拉着朱云来到了后台，压低嗓子道，这里环境太乱，我没怎么看清楚，你晚上来酒店找我，我们细谈。看了好一会儿也不说，最后让我们到后边，就到他身后，离开大家了嘛，说我给你一个电话号码，留把他的电话的联络方法告诉我，说晚上到我住的地方，我给你们讲这幅画。听闻此言，朱云一脑袋雾水，失魂落魄地离开了鉴宝现场。当晚老汉捧着字画私下来到了刘岩的住处，岂料对方看了几眼后就换了一副口气，冷冷道，这玩意儿是赝品，不值几个钱，您早上不是还挺喜欢的吗？紧接着刘岩摆出了一堆的专业术语，他指着上面的一行字义正言辞道，乾隆皇帝的字那是形神兼备，大开大合的，而你这个断断续续一看就是后仿的。事到如今，朱云彻底懵了，没想到家传五代的宝贝居然是假的。岂料就在此时，对面的刘岩突然道，你也别灰心，虽说这是赝品，但做工还是很考究的，卖个3-5万不成问题。河南老汉带着祖传乾隆真迹来鉴宝，不料被专家当场告知是赝品，事后以17万买走。一年后该画竟然出现在保利拍卖会上，以8700万成交。小片也都看了，价格差距太大了，17万一个8000多万。当您得知这个消息的时候是在哪儿看到的？当时什么样的感受？就再也睡不着了，心里咚咚的跳，头有点发胀。哎，接受不了，太骗人，太坑人了。一气之下，老农将专家告上了法庭。岂料接下来的发展出乎了所有人的意料。当晚就在朱云灰心丧气时，刘岩提出自己的一个朋友喜欢收藏古董仿品，说不定能卖一个好价。一周后，在刘岩的嘱咐下，老汉带着字画撬开了宾馆的房门。迎面走来一个陌生的男子，之后的5分钟里，对方握着放大镜反复地看了又看，不料在谈价格时发生了争议，由于这是一件赝品，陌生男子不同意之前的价格，只愿掏5万。听到这个数字，朱云当场就要离开，忽然间刘岩站了出来，以自己专家的面子成功把价格抬到了17万，最终交易完成。为了表示感谢，老汉朱云还特意拿出了一叠辛苦费塞到了专家的怀里，毕竟17万已经不少了，一个赝品能卖到这个价格，朱云早就心满意足了。回家后，他开始四处搜集家里的老物件，这一次的甜头让朱云爱上了古董收藏，只要闲下来他就会关注相关的信息。一年后某天中午，全家人正在吃饭，突然间镜头里出现了那幅乾隆字画，当日这件宝贝以3000万元起拍，经过30多轮的角逐，最终成交价锁定在了8736万。望着那一连串的零，朱云一口老血险些喷出来，娘的，被骗了，那专家是骗子。3天后，他怒气冲冲地来到了北京，打算找刘岩问清楚，不料对方却摇身一变成为了香港户籍，早就撒丫子跑了。河南老汉带着祖传乾隆真迹来鉴宝，不料被专家当场告知是赝品，事后以17万买走。一年后，该画竟然出现在保利拍卖会上，以8700万成交。
一怒之下，老农将专家告上了法庭。事到如今，朱云才如梦方醒，他的那幅祖传字画并非赝品，乃是乾隆皇帝的真迹，学名叫做松阳汉柏图。昔日乾隆在游历河南时，偶然邂逅了这株古柏，只见他苍劲有力，浑然天成。为了纪念此行，乾隆命人取来墨宝，亲手描绘了古柏的英姿，事后还题诗留念，盖上了自己的印章。别的不谈，单单是上面的字就价值百万。由此可见，所谓的赝品一说不过是流言鱼目混珠的伎俩罢了，为的就是骗走此图中宝次郎。眼瞧着流言迟迟不见踪影，老汉只能寄希望于互联网，找人在网上查询这位专家的信息。不料惊人的一幕出现了，根据刘岩教授提供的出生年月官方履历，这位所谓的古董权威居然是冒牌的。原来真正的历史专家刘岩家住广州东莞，常年醉心于古董研究，甚少在舞台上抛头露面。而这位北京刘岩不知从哪里搞来的履历，居然屡次三番借着东莞刘岩的皮出现在鉴宝舞台上，甚至还动用媒体将自己包装成古董收藏权威，四处讲学沽名钓誉。渐渐的，真才实学的东莞刘岩被人遗忘，李鬼反而取代了李逵，堂而皇之的坐上了嘉宾席上。为了弄清楚这背后的来龙去脉，记者拨通了北京刘岩的电话，岂料对方却信誓旦旦道，当初这画是自己合法买来的，并不存在所谓的欺骗。您这个东西是你主动要卖的，希望这个东西我给你找人介绍一下这个东西。就是你想想，如果你的东西你不想卖，第一，别人说出大天来你也不会卖，第二，你也不可能主动一而再再而三的去找别人。我没有找过他，全是他找的我。那您当时有没有对这个画作的真伪做一些判断，或者是有没有估价什么的？我肯定没有说这张东西是假的。当时呢，整有一本拍卖图录，那个拍卖图录上的就是几万块钱。虽然刘岩专家嘴上说的头头是道，但他的行为还是出卖了自己。据调查，早在此画到手后，他立即办理了香港户籍，举家迁往了外地。现在想一想，全都是这8700万给的底气。从刘岩看到这幅乾隆真迹的那一刻起，他的脑海中就谋划好了一切。作为常年浸润古董收藏的专家，他很清楚这幅画能改变自己的命运，让后代几辈子吃喝不愁。就这样，朱老汉家五代珍藏的宝贝以170000贱卖给了刘岩。如今十年过去了，这起纠纷依然迟迟得不到解决，对于朱云而言真是一失足成千古恨。他表示后半辈子一定要讨回公道，拿回属于自己的8700万。对此你有什么看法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